小人是一太就是起来。前头尖儿就是应该没100人，要在中间那地方好。对的。100的质量来。下面就那样子。太阳能管是吧？我感觉是不同了，后面的知道吧？它现在那个，就是干的，小鸡这个。速度有点高了。后边这一看那个，不要减速的，咱这站边是站个300几边什么，咱4个就回到边儿啊，咱们回去了看看，边儿接着，他们升级嘛，专门人，咱们升级了，他们让他们不对。下个月开始做。那个现在对我讲，还是我讲。现在啥问题？正常对吧？对呀。他是然后人家弄了之后呢，这个方面就是应该把产量之后直接规划的，直接来搞。这样的话，后边人家后边吃什么？让最起码了解了之后，后边做个很清楚。我吃不着就管了，反正不能默吃。这个100的质量现在。把价格单知道吧？那个听了，然后大概。那，你就是把那个行程要调往外边，我现在不到那么远，知道吧？如果手动能多一点，验人能过去吗？我知道他吸不住，他离得太放太深了，很难时间放完。我能过去吧？可以。